他去哪开演唱会，哪里就会下雨，所以人送雨神的称号。12年之前的2009年，大街小巷那句夜太美，尽管再危险，总有人喝着眼眶熬着夜。可以说，在歌手萧敬腾还没有变成雨神萧敬腾之前，王菲就是萧敬腾给路人粉丝的最深印象。萧敬腾的雨神的称号还得追溯到2012年，北京迎来60年最强降雨的那一天。2012年7月21日，萧敬腾来北京开演唱会，萧敬腾早早扯开嗓门呼喊歌迷朋友：“北京的朋友们，我在五棵松等你。”结果当天北京暴雨，2环3环全淹了，网友们起性恶搞神回复：“我们就快到了，还有8海里，大家滑快一点，不要让萧敬腾久等。”台湾的朋友，没想到你来到北京，我们依然隔海相望。转发最多的一条是别等了，你自己唱吧。还有传言萧敬腾所在民族和龙王拜了把子，他只要一开演唱会必下雨。还有更加官方的一个统计，中国天气网曾编辑整理了萧敬腾2012年所有场次的演唱会以及2013年透露过的行踪。2012年1月到2013年7月43天的行程里，雨神共有26天遇到了降雨，占总数60.46%，降雨概率高到了中国气象局都默默关注了萧敬腾微博。2012年7月21日，萧敬腾在北京开演唱会，北京遭遇61年来最大暴雨。2012年8月8日，萧敬腾上海演唱会，上海遭遇50年来最大超级台风海葵。2012年10月13日，萧敬腾在南京开唱，不出意外的又遭遇暴雨。2012年10月31日，在纽约发行新专辑《母带》，纽约大暴雨。2012年11月5日，萧敬腾天津演唱会延期，因为雨实在太大了。2012年10月23日，萧敬腾伦敦馆开唱，英国普降暴雨，多个地区受洪水侵袭。2013年7月28日，萧敬腾在西安演出，随即为古城带来一场暴雨，一个地方下了大雨，大家会下意识的去查查萧敬腾的行程，看是不是雨神来了。真不愧是娱乐圈公认的雨神啊！别人家的辟谣没恋爱，没参加朋友聚会，萧敬腾家我们老板没去，所以下雨不关我们家的事儿。提到娱乐圈好兄弟，那必有周湘2人。周杰伦和萧敬腾私下里是很好的兄弟，两人互动频繁。周董总是以歌中歌自居，而称萧敬腾为地中地。作为台湾娱乐圈内公认的实力派歌手，萧敬腾与周杰伦两人的关系一直保持得非常好，演唱会上常常会邀请对方担任嘉宾，还因为篮球这个共同爱好私底下一起打球。不过就在最近，周杰伦晒出他与萧敬腾约球时互怼的聊天记录，萧敬腾晚上9点想约周杰伦出来打球，但周杰伦看时间太晚，就以要到关灯时间拒绝了他，还调侃不去是因为萧敬腾打球太菜，不会传球给自己。没想到随后萧敬腾便在评论区留言称，哥怕的事儿可多了，想知道更多的密我。又回复网友吐槽周杰伦其实身上有太阳能板，等到了晚上就会像灯笼鱼一样发光。很多人好奇，以雨神的体质，什么样的女人敢接近他？别看萧敬腾高冷不爱说话，其实不善言辞的他心里藏着一个重要的女人，那人正是比他大13岁的经纪人林有慧。这对姐弟恋虽然一直没有向外界公开过，可是只要有萧敬腾的地方，都会有这位经纪人姐姐的身影。而萧敬腾近期更是在接受采访时谈到了自己的女友林有慧，他没有否认恋情，只是说希望有一天恋情可以正式从他嘴中说出。越来越多的人知道萧敬腾有一个比他大13岁的绯闻女友，似乎成为了娱乐圈公认的秘密。无论在哪里，萧敬腾总会用眼神搜索林有慧，直到看到她才安心。即便是成名后，他也永远改不了依赖一个人的习惯。如果说音乐拯救了他的人生，那么林有慧就像是踏关而来的，让萧敬腾在音乐之路发挥了最大的价值。萧敬腾深情演唱的《你是我最深爱的人》，把台下的林有慧唱得泪眼朦胧，感动不已。可见萧敬腾对于林有慧的爱是真挚而又长情的。音乐让他平静，音乐让他找到方向，因为音乐也让他获得了新生。他知道这些机会都来之不易，所以自己拼命努力。他经历过的苦也从未说过，在节目中告诫年轻人，是要给青春一个出口，在你还在努力的时候，不需要说自己的苦，当你成功的时候，苦也不需要自己说出来，因为他们都知道你有多苦。他靠着自己的努力住上了5层别墅，让无数人艳羡，这是他靠努力得来的踏实和快乐。著名音乐人陈振川被记者问到，你认为萧敬腾有什么特别之处？他回答说，拼命，因为拼命，所以他值得拿命换来一切的美好。